在瞩目中诞生，在创变中超越，力量的完美展现，技术的全新突破，巨臂擎天，创新攀登，徐工 XGC 88000。徐工成为国家12路863计划超大履带起重机课题承担单位，起重能力最强。2012年，中国工程机械终于占领全球行业制高点，突破全球履带式起重机行业6万吨米技术局限。徐工4000吨级履带起重机88000吨米起重力矩，世界第一标。基于深厚的技术积累，多达40万级履带式起重机有限元结构分析数据积累，2次开发的动态虚拟仿真技术，精确预验证各种应用条件下系统受力变化。10年运用经验的3维仿真技术，保证最优化单元模块和动作安排。全新的平衡受力结构方式，前后车掌机均衡。独有的回转支撑加环轨方案，融汇结构要求与徐工部件专用优势。独有的组合式双臂架系统，力竭与久经考验的2000吨级产品共用。高集成性多点接入1点总控技术，近半吨的庞大机体，仅需1人就可灵活稳健运行。基于炼化、煤化、核电工程等重点工程应用，徐工 XGC 88000基于多重安全架构进行方案设计，保证整机结构强度达到额定载荷的125%，包括履带梁前后车在内，整机高度协同操控，动作精细至毫米级，起降精细至公斤级。超远距精确无线遥控操作系统，可知全工地最佳地点操作整车，实时动态数据监控、报警、限制系统，全面防止误操作可能。4卷扬同步控制与吊钩3级平衡系统，保证起升安全控制。3个动力源互为备用，提高作业安全保护。双通道传感器提供充分的安全冗余。重型主臂、轻型主臂、塔式副臂、专用副臂，3种超级配重幅度，加上独有的单机工况，起重能力达到1800吨，全面覆盖复杂工程，高度响应大型工程一体化吊装的主力设备需求。96米主臂，可轻松起升2500吨重物，高达101米，带载回转360度，彰显实力，竖起行业新标杆。整机模块化设计，单元化组装，降低车辆运输成本。各单元主部件装拆自收纳精细方案，专用安装吊具，提高组装效率。拉板纤维架的设计，保证拉板按序放置。15人组装团队，15天即可完成。
全欧标，人员接入体系，整机操作点位均充分考虑舒适的人员接入和充分的行动安全。徐工 XGC-88000 4000吨级履带式起重机，立足徐工丰富的超级起重机工程应用经验。深度融合甲方数十年工程施工的丰富智慧，历13年技术论证，2年联合研发，15轮技术评审和工程适应性论证，以及全程采购方监造。2012年7月13日，中国石化与徐工集团正式签订采购合同。2012年11月6日，徐工 XGC-88000 4000吨级履带式起重机成功完成采购方与工程方组团进行的首轮典型工况模拟调度的工程实施应用性验证。启动！调试项目全部完成，圆满成功，汇报完毕。承载责任与重托，征求对卓越的砥砺。徐工 XGC-88000 不断创新，绽放精彩。